这是瑞玲姐的第一次，所以我把第一次奉献给徐老师。好，来到台北玩呢，你总不能只是吃吃喝喝吧？总是要带一点什么样的纪念品回去，但是这纪念品呢，也不要都是工厂制作的，因为呢，你可能会买到一样的。所以今天呢，瑞玲姐找到一家可以自己捏陶、自己做自己喜欢的手工艺品带回家做纪念或送给别人哦。它叫做报平安，它在开封街二段62-5号，赶快把地址记下来。所以瑞玲姐现在要继续做捏陶喽，走。嗨，我们走进了这个报平安呢。这报平安有一位老师非常有名，他叫做徐老师啊，当然不是跳有氧舞的好吗？是这里的徐老板。徐老师你好，你好。哎，我觉得这里很特别，因为它是开在西门町的附近闹区的地方。对啊，是啊，而且很有特色，是你自己手工做陶，然后让大家能够带回去，对不对？对。而且我一进来我就看到一双跟我脚上鞋超级无敌像，就是 Nike 的。哇！所以我们那个球鞋为什么又会有这一只啊？哎，大家现在因为用这个荧幕摸不到啊，感觉锵锵锵，有没有锵一下？这是您做的还是这里的客人做的？这是一个，也是我们这边很多怪咖天才啦，哈，这是一个年轻人从美国回来，然后开始球鞋设计师，然后他们满脑子都是球鞋，球鞋是不是？所以他想说，哎，我要来做这个，我说 Why not？ 为什么不行？所以有人想要来做花瓶，有人想来做马克杯，有人想来做球鞋。好，那徐老师，那就看看今天我能做什么。你什么都能，因为我要先讲是第一个，瑞玲姐没有什么艺术天分。如果你要花2个小时的时间，你知道瑞玲姐可能花3个小时。如果你来这里不知道的话，也可以请徐老师来帮你做协助。那我们就开始来做陶喽，走。好，徐老师是。哎，我觉得来这边哈，就是瑞玲姐的粉丝哈，有时候从中南部来，那有时候北部人来也想来这边来玩玩捏陶的乐趣，有没有什么优惠？今天完全就是看在瑞玲姐的魅力上面，只要以后来这边报瑞玲姐名字的，我们就送她一件作品烧窑费不用钱。哦，啊，烧通常外面烧窑要多少钱？比如说我们的烧窑的 size， 比如说马克杯一个烧窑这么大，250cc 嘛，对，我们差不多150左右。哦，那如果假设他做3件，对，我们就算他其中一件免费。把那个有没有那个瓷盘做那么大一个回去有没有？150不用钱。他如果真的做得到的话，也 OK， 也是赚到了， OK， 好吗？对对对对，那我们今天来的话，我们有什么东西可以在短短几个小时做到我们自己想要的独一无二的作品？我们会以技法。技巧这个概念来进行哦，所以我们大概可以分成两大类。那如果大家有时间的，你都可以体验到。我们都会做到第一个，我们的手捏，用手去捏嘛。用手哦，哎，光是用手捏就有很多方法了。所以我会跟大家讲解，哎，你怎么做？知道这个技法之后呢，你什么都做得出来啊。那老师，我跟你讲，我的太简单了。第一个我会做十字架，好吗？第二个我会捏水饺，你看有没有都简单？水饺也很难哦。那第二个呢？第二个就是。我们也可以来玩拉胚，拉胚哦，你说像第六感生死恋一样吗？所以至少这两大类别在我们这边都可以玩得到。好，我们现在看看徐老师能带瑞玲姐做出什么，除了十字架跟水饺之外的艺术，走。请问瑞玲姐有没有玩过陶土的经验？我没有，但是我常常捏面粉，因为我说我常做饺子，我北方人啊。是，像这个硬度的话，跟我们的耳垂硬度差不多。哎，你摸摸看这个陶土的感觉，是没有粘啊，所以我才说它跟我们面粉一样，我们揉完的面团要三光：手光、面光，还有锅光光。但是你看，这个就全部都没有粘在手上，哎，里面含有水分，是，但不塌也不软，也不软烂，对不对？这是什么材质啊？这是台湾的白陶土啦，白陶土，那里面其实就是一般的土跟水。那我们比如说小朋友玩那种有颜色的什么纸黏土啊，是，它有时候摸起来油油的，是啊，而且会粘在手上。对，那是因为它里面通常有加一些油，可这个土只有土跟水，对不对？所以其实它会干的，然后你的手摸下去，每摸一下，所以被你的手吸走。对，所以你的意思说，我在捏这个部分，我的手不要触碰太多次。这厉害。
我真的没有捏陶的经验了，这是瑞玲姐的第一次，所以我把第一次奉献给徐老师。所以徐老师，你看我是不是也还真的很有天分？极有极有，也就是叫做我们称之为没事不要乱摸。好，你看这个陶土被我们捏得乱七八糟。嗯，如何重新整理它呢？因为我不想要放一罐醋在这里要做什么？我想说是不是不够时候要加醋？那想不对呀、这个醋跟我们什么关系？这个醋等一下我们会解答。做到中间的时候，要尝味道是不是？对对对。所以我们现在，狮子头登场了。哦，这个我知道，狮子头可以。一颗球。哦，开始慢慢在塑形，做成一个容器器皿。所以现在，这个就是来帮助你。然后两只手其实做同一件事，同一个节奏，有没有？所以你可以很轻松的，哇，就把这边做的圆滚滚。就你看，刚刚一开始有没有挖成这样子，然后现在又做出这样子一个形状，然后像现在下面还有一个台子。好，现在这块土交给你哦，等一下你是你的独秀时间。这么大一块，这么大一块，我们要把它变平面。一开始先用手掌让你这样打。把它压平，慢慢压平。这个不是说只有拍，来过来，这个跟核心有关系哦。你核心不好的话，你会腰会痛哦。就是第一个要蹲马步。好，你拍到差不多剩一根手指后的时候，好，叫我再叫你。好，没问题。A few moments later， 好，老师，你这样可以了吗？非常棒，现在终于要登场哦。好慢。这根绝对有历史价值哎。绝对。圣旨大。多滚少压，接下来就要拿工具。对，像刚刚都是用手捏，是。现在这一关呢，是完全用工具来玩。干陶土，然后现在呢，把它磨成粉。那老师，我想问一下，为什么要做这个步骤？好，我呢准备了一碗水，而且我磨得还蛮均匀的呢。厉害，这个看起来就是那种料理大师。真的哦。现在呢，我们就加进去。一般水就可以了吗？对，一般水。哼，来交给你一边搅拌。好，把它变成泥浆。有没有粘度的感觉出来了？是有点像那个有没有面茶的那种感觉，有没有？这样，这就是你刚刚问的来了。为什么要醋？化学变化吗？它会粘性会变得非常强。大家不要小看，这是古人智慧。这个泥浆弄完之后，对不对？我们刚刚做的这个桶子啊，我们就可以来粘它了。老师，我们现在这个阶段要做的是，现在做的事情跟刚刚呢，其实很像又不太一样。刚才我们是用手动的啊，现在啊，它自己转呢，自己转，我们还可以控制速度，对不对？不是，而且你还拿个把手，你要开车哦。一开始用手先拍一拍就好。不用水吗？用水反而会滑哦。所以一开始趁手干的时候把它粘好。是。那大家也不用慌张哦，因为来这边呢，一开始我都会帮你。服务好，接下来你渐渐到湿甘蔗渐入佳境，你就越来越习惯哦。我的教法就是反过来，好，因为到最后你就会发现，加了水，来摸摸看，哦，老师你手要放着啊，真的不太一样哎，有没有？可是它会越来越干哎，对，越来越干才要加一点加水。你看你的手很滑，所以你像我们从头到尾只要做一件事，叫做不要让手滑来滑去，所以怎么办？我们的手肘。就要靠着我们身体，然后往下一放就放在大腿上。所以我脚要先跨在这里哦。对，你就是放在这边控制速度。然后来哦，看哦，剩下的事情就很奇妙。拉胚就拉了。开始了哦。这个部分，老师你有出力吗？一点点。但是很均匀。好害羞哦。之所以要把它挤高，是因为陶土。当它是一块的时候，它会打结，是，所以我们把它解开，像头发把它梳成一样。所以你看哦，我轻轻往前面弯。是，我知道这个梗神韵玲用不用了，对。OMG！你又把它压回去了原来的高度。所以我把陶土压实之后，压回中心点，这个就定重心。因为刚才没有那么的密。对。
可是现在我感觉它比较密一点了，对，很扎实。可是这要多少天分啊？你可以告诉我，很会用的大概几岁的小孩子？4-5岁的小朋友。所以我们要挑战4-5岁的小朋友。但是他其实是用我跟他讲的一个比喻，那个比喻就叫做，你就想象你在游泳或是骑脚踏车，你保持平衡放松哦，你随时注意自己姿势有没有错，所以从头到尾的心态就是这个。哦，有了有了有了。好，接下来对，要请换位置。我不是坐在这里吗？不不不，你不坐在这里。第一次接触摸摸土，好害羞哦，非常棒。然后你看，左手进来，左手进来，先我们先感受一下哦。对。现在叫做随便你玩。好，那我现在大概可以知道我可以做成什么。有看到今天瑞玲姐做的这两样吗？一个是咖啡杯，一个是装糖果的壶哦。你今天只要按赞、订阅、分享，然后在下面留言，就有机会把这个两个壶送给你哦。做了一系列手作之后呢，一定要品尝到这里好吃的茶点，所以老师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你推荐的茶点。好，首先大家看到这个饮料呢，是我们的奶茶，我们真的认真的去煮，然后用很高级的阿萨姆慢慢去熬，厉害的来了，这是古早味布丁哦，就阿嬷做的布丁，是，对不对？有那种真布丁的感觉，而且是一个真的阿嬷，今年94岁，也是我们的房东，他也是我们这边做陶很厉害，他的独家的这个配方，焦糖的耶，一种是上面是焦糖的硬的，一个是软的，软的就是一般布丁，然后你看像这个脆糖焦糖的，就是你能撒了一层薄薄的糖之后有没有，然后再把它用那个喷枪把它稍微烤一下，没有很甜，奶香味很重，这个蛋香也真的很浓一点，加很多蛋，真的耶，这个很搞笨哎，因为它的浓郁感是在嘴巴里面散开来的，它不像一般所谓的我们常在外面吃的香料布丁，所以它的奶香是纯的，它的蛋香是那种你吃到那种新鲜鸡蛋嘛，那个味道最纯粹，太好吃了，香草精什么都没有。那我们所有的碗当然是自己做的，吃完可以带走吗？而且老师的价位很实在哎，哪有这个饼干？饼干也是自己做的，经典的法国奶油饼干。我们来这边的外国人很多，所以他们吃下去就会觉得说我的妈呀，想家。那如果说你真的很喜欢这样奶味很重的口感，然后它就是一个很单纯朴实，你不会吃到说很复杂的一个味道。然后这时候呢，喝一口阿萨姆煮出来的奶茶，哇！完美的一个下午，就是在这里。所以记得常常经过台北的时候，不妨来叫徐老师捏陶，顺便健身。健什么身呢？头脑的身。喜欢我今天的影片吗？如果喜欢的话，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你的小铃铛。我们下次影片很快就见面喽。台湾安全又好玩哦。你意思说，如果有可能，我来打个比方好了，他现在是南港的刘德华，然后之后我烧完又就变成香港的刘德华吗？对对对。哦，对不起，黄登辉，我没有意思要这样子说哈，你也很帅好吗？